基督教要义每日灵修7月4日第二卷第一章第七节引用经文约翰福音3章6节约伯记14章4节罪的代代相传。亚当的罪污与罪疚代代相传给他的后裔每一个人，当初主赐给亚当的禀赋是在其受造的人性中代代相传，这是神定的旨意。所以当亚当因犯罪而失丧了所领受的禀赋，也是我们所有后裔都丧失了这些恩赐。因为亚当是为我们领受了赐给全人类的禀赋，所以当他被罪恶玷污时，人性都败坏了。当他被罪恶污染时，罪就进入了人性。正如树根败坏造成树枝腐朽，并且蔓延至树枝发芽所生的新枝，因此儿女是在父母的败坏里被污染，又传给子子孙孙。在亚当里开始的堕落腐败，就像河流源头不止息地往下流，从祖先到后裔代代相传。这罪物败坏不是从身体或灵魂的形制遗传的，乃是神预定了人类元首和后裔的合一，使亚当与他的后裔一同领受神的恩赐禀赋，也一同失丧之。敬虔父母所生的儿女也是从亚当承袭了罪性，因为已经从圣灵重生的父母，其儿女的出生是从肉身的，仍是肉身。所以不论是有罪的非信徒或罪得赦免的信徒，他们所生的不是无罪的儿女，都是有罪的孩子，因为所生的孩子都是承袭了罪性。虽然信徒在圣约家庭中所生的儿女与父母的圣洁有某种程度的关联，这是神特别赐给圣约家庭孩子的福分，但这并不能否认人类在当初所遭受的普遍咒诅，罪性的传承。因为罪疚是与生俱来的，而成为圣洁是超自然的恩典。